同学们好，欢迎来到天天数理学习分享，一起看一道因式分解的题目。x 的平方减12括号的平方减 x 减12，这个地方啊，如果是 x 平方减12，那提起 x 的平方减12，提起公因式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那就简单。问题是啊，它不是。这个道题啊，解法有2、3种啊，我们今天呢讲其中2种。跟他说，如果说这个地方是个平方就好办了，就可以直接提 x 的平方减12这个公因数。既然它没有，那我们就添一项，可以吗？我们添一项 x 的平方，那它原式啊就等于 x 的平方减12括号的平方。没有的话呢，我们添一项 x 的平方，添一项啊，把这个12放过来，减12。它添了一项 x 的平方，我们是不是减一项 x 的平方啊？再减 x， 是不是这个平了吧？那到了这里，我们不知道我要怎么做，是不是什么意思？那我们再变一下啊，等于呢 x 的平方减12的平方，加上啊 x 的平方减12，减后面是不是可以提起一个 x 啊？好 ，x 加1是不是？有提起有平方，到了这里啊，我们可以把 x 的平方减12呢，当做一个整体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考虑用十字相乘的1，那 x 加1，那这个地方不就是1吗？怎么样变成1呢？那这个地方啊是负的就可以了，那以及啊 x 的平方减12减 x 乘以 x 的平方减12加上 x 加1，我们把它整理一下。等于x 的平方减 x 减12乘以 x 的平方加上 x 减11。好，这个时候啊没做完，因为这一项还可以进行因式分解，1、3、4、12负的，因为这是负的 x， 那它可以写成呢 x 加3乘以 x 减4。后面这一项就没法再分解了，对吧？这个11呢是个质数，那乘以 x 的平方加 x 减11，这是一种方法。那还有没有其他方法呢？我们看一下，看看啊，我们可以考虑换元，这个里面比较复杂，是不是？我们想不到添，我们可以考虑啊，这一项比较复杂，那我们换元，我们呢令 t等于 x 的平方减12，是不是？那走啊，第一个12是不是等于 x 的平方减 t 呀？好，那原式就等于 t 的平方减 x 减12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一项来表示啊，减 x 的平方加上 t。好，那你看。t 的平方 x 平方，我自然而然的就想到平方差公式，就是呢 t 加 x 啊乘以 t 减 x， 那后面还有一项是不是 t 这一个 t 这一个减 x， 那提起公因式 t 减 x 乘以 t 加 x 再加上后面的一个1，那这个时候把 t 的值带进来，就有 x 的平方减 x 减12乘以 x 的平方加上 x 减12加1啊，就是减11，一样的，刚才那个啊，十字相乘 x 呢加3乘以x 减4，再乘以 x 的平方加 x 减11啊，这种方法也可以。